大家好，我是简七。大家好，我是八爷。咱们这节课有点特殊，不会提到任何的投资品，那甚至呢，可能大家需要打开一个 Excel 来听我们的这堂课。但是呢，我非常建议几乎所有人都该听一听。是的，今天我们这节课呢会讲一些非常常用的计算收益辅助我们投资的小工具。我们会从2个方面呢为大家介绍一些非常实用的计算公式。一个方面呢是从资金规划的角度来入手，就是教大家如何通过表格计算来规划我们的投资金额。就比如说我现在有多少钱，那5年以后我投这个的话，未来会有多少钱？又或者是我5年后希望有多少钱，我现在开始应该做些什么？另一方面呢，是从投资决策的角度去分析不同的投资品，它的实际年化收益率是多少，或者说比较不同的借款渠道到底哪个实际利率更低。好了，那我们就开始第一个部分，到底应该如何进行资金规划呢？这种情况下，我们通常要解决的问题是类似于现在投资1万元，年投资收益率是10%，那10年后会变成多少呢？又或者是我希望30年后退休的时候，手上呢有100万元，现在的年化收益率是6%，我应该每月存多少钱呢？像这些问题，无论是计算未来的总收益，还是当下要投入的本金，其实都可以通过 Excel 中间非常简单的一组公式来解决。这组公式呢就是 PV、FV、PMT 组合的。大家可以看到屏幕上方，不同的参数其实代表的是不同的意思，无论它怎么组合，其实解决的都是我们刚才说的那样的应用问题。Rate 就很简单了，是它的英文对应的意思是利率的意思。NPER 呢，则代表的是你投资的期数，这里要特别注意的是，你是以月为期数还是以年为期数。那与此匹配的呢，就是当你的期数是月的时候，咱们的 rate 也应该变成是月利率，而当 NPER 是年的时候呢， rate 则应该是年化收益。PMT 呢代表的是年金，也就是每一期你要投入的金额。FV 代表终值，就是最终它是多少。PV 代表的是现值，就是当下是多少钱。大家可能有点晕了，但是没关系。大家可以回忆一下小时候我们第一次学到设未知数这样一个概念，也就是说刚才提到的利率、期数、PMT 年金、PV 现值、FV 终值这5个参数中，我们任意知道其中的4个，都可以通过公式求得最后一个。接下来呢，我们就使用这个公式来解决咱们在这节课开始的时候所提出的这2个问题吧。第一个，我们提到说，如果我们现在有1万元，投资收益率为10%，10年后会变成什么？遇到这样的问题呢，我们可以按这样的3步来计算。第一步，我们要去看看说刚才说到的这5个变量中，我们需要求的是哪个，剩下4个又分别是多少？我们会发现说我们要求的是10年后会变成多少，那我们要求的就是一个终值 FV。那剩下4个分别是多少呢？第一个利率，那年投资收益率就是10%。第二个期数是10年，而我们刚才讲到的利率和期数呢，也是完全时间上对应的年收益率和年数。那第3个呢 ，PMT 就是我们每期会定额投入多少钱呢？由于它只是一次性投入，所以这个 PMT 就是0啦。最后我们这个现值我们是1万元，所以这4个变量我们都找到了，这是第一步，找到未知变量和剩下的4个已知变量。第二个就是找到一个 Excel 的空白格，我们输入等号之后呢，我们先填入的就是你需要求的未知量，这里是 FV， 所以我们输入的就是 FV 啦。然后我们在括号中呢，按这个顺序把4个已知变量输进去，分别是10%、10、0和-1万。大家要注意啊，这个地方有一个负号，我们要记住的是现金流是有方向的，付出去的钱呢就要加负号，收回来的钱自然就是正号了。最后一个步骤呢就是得到结果，具体操作呢也很简单，就是按一个回车键，按下回车键之后，你会发现刚才这个空格变成了一个数字，它就是25937.42元，这个就是我们在10年后按照这样的计算能拿到的钱啦。那么第2个例子呢，相信很多小伙伴在考虑自己的养老规划的时候会想到，到底我现在应该每个月存多少钱呢？这是一个非常典型的求解付款额的例子。那按照刚才我们同样的3个步骤，第一个步骤呢是我们要求的是每月存下多少钱，
这其实是一个我每期需要等额投入多少本金的问题，所以它的未知量啊是 PMT。我们已经知道的呢是期数30年，年化利率6%。但是需要注意的是，因为问题问的是每月存多少钱，所以我们要把期数化成月数，把利率也化成每月的利率。所以简单的一个计算就是利率是 0.5%， 是用6除以12得到的，而期数呢则用30年乘以12个月得到的是360个月。由于题中并没有提到我现在有多少钱，所以我们的现值 PV 呢是0，而我们希望30年后有100万，所以中值呢是100万。好了，第一步骤就完成了。接下来第二个步骤也同样是打开 Excel， 在一个空格处输入等号 PMT 括号 0.5%逗号360逗号0逗号100万。然后第三个步骤也同样是如此的简单，轻轻的摁一下你的回车键，你会得到负的995.5元。意思就是每个月存个900多块钱，你30年后就会有自己的100万养老基金啦。经常会有小伙伴在实践这些公式的时候有点弄不清楚，为什么一会儿是正号，一会儿是负号。那大家记得哦，刚才八爷也强调过了，我们只要未来流入的收益是正号，而支付的金额呢是流出的，所以它是负号。只要你把流出和流入两个方向没有搞反，它都不会影响我们的计算值的，不用担心。大家看完这个公式，相信你也可以想象到，当时诺贝尔去设立诺贝尔基金的时候，他就有想过说，我放多少本金，他未来不断的投资收益，可以支撑多少年的诺贝尔奖金呢？这个我相信聪明的你肯定能够用这个公式发现这是一个 PV 的问题。那再反过来说，如果我每年投入1万5，希望10年后获得25万元，那么我应该追求每年多少的回报呢？那同样的也是咱们这一组公式中的 rate 放在最前面，大家一起来 Excel 中去试验一下吧。第二种情况呢，我们来聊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你可能会想要知道自己每年投了 N 多种产品，到底自己的实际年化投资回报率有多少？另外呢，我们还经常希望比较一下不同产品到底实际利率哪个高。其实这两种问题都用一个公式就可以搞定。当然我们接下来会以它为核心，再介绍它的两种变体。那首先我们来认识一下这个新朋友，它叫 IRR。 那我们来举个 IRR 的例子。大家不知道有没有用过信用卡分期？每次呢，我的消费额比较大的月份就会收到银行的一条短信。我们以12期为例，看起来每个月呢只需要支付0.66%的手续费。有的人可能还会很快脑子一转说，12个月也不到8%嘛，好像这个利率也并不高。这个时候呢，我们就需要请我们的朋友 IRR 来看看到底是不是真的是8%。这个 IRR 的全名呢叫做内部收益率，可以认为是我们前面学到的 rate 的公式的2.0版。它综合考虑了每一期如果流入的现金额的金额是不等的话，那怎么办？通过这个加权之后，我们可以得到真正的一个年化收益率的情况。我们来看这个情况如果我真的把1万块钱进行了12期的分期，每个月呢按照它支付0.66%的手续费，它提醒我每个月需要还款的金额是899块3毛3。我们先呢输入期初值是负1万元，然后每个月接下来的12个月的月末我都会要付出899.33。我在12个连续的格子中输入这个金额之后，我再找一个空格输入等号 IRR 之后呢，我只要把这一溜的现金流按顺序选中，敲一个回车键就可以了。这个时候我会发现呢，这个输入公式的空格变成了1.19%的利率。要注意，因为我们的时间间隔是1个月，所以说这个是月度的利率，我们还需要把它乘以12。我们真正的实际的年化借款分期的利率是14.31%，非常非常高。当然跟前面那些 FV、PV 公式一样的是，我们要注意现金流的方向，收入和支出的现金流一定要是相反的。还有呢，就是利率和期数也一定要是对应的。刚才说到的，我们要把月利率转化成年利率。认识 IRR 之后呢，你会发现你有很多算不清楚的收益率或者算不清楚的资金成本都可以用到它。那接下来呢，我们再认识一下 IRR 的哥哥 XIRR， 它呢能够应用到更加广泛的场景中。我们来举个例子，
小 P 在2005年到2010年间这5年分3次入市买了股票，明细如下，就是3月8号买了1万，4月8号又买了1万，7月14号呢又买了2万。而到今年2016年6月20号，小 P 持有的股票市值呢是8万7。这时候大家可能觉得有点懵了，那怎么算呀？我可以算出一个绝对的收益率，可是如果我要想要比较，假设我05年开始买的是一个固定收益类的 P2P， 到底有没有比它划算呢？所以这时候我们用到的就是 XIRR。我们会发现跟刚才相比，它最不一样的点是在于，刚才我们的 IRR 呢，它默认的时间间隔是一样的。比如说我们刚才算的是每月去还款，那包括如果你之后去算每年。但是如果像现在小 P 遇到的情况是不规则的时间，怎么办呢？但只要我们能够弄清楚每次投入的资金和每次投入的时间，以及最后投资的总价值，就可以算出来了。那跟前面一样，我们还是打开 Excel， 那在2列中分别去输入投资的金额和对应的投资时间，就像我们屏幕上方看到的这样子。注意的是呢，时间它一定要是这样的格式，因为我们知道 Excel 它要识别出这个是一个日期的概念。而金额那一列呢，也跟咱们前面提到的一样，投入的金额用负值表示，回收的金额呢用正值表示。接下来再找一个空白的地方，输入等于 XIRR 括号，接着呢去选中刚才咱们输入投入和收回金额的那一列，就是选中这些单元格，再逗号，然后呢去选择刚才咱们输入的那些日期的那一列，那么就可以按下我们的回车键啦。那我们可以看到小 P 这些年投资股票到现在的一个年化的回报是 9.76， 也就是说它相当于在2005年的时候非常非常稳定的去购买了一个固定收益类的 9.76 的产品。如果是这样的话，到现在它会得到8万7的一个本息。为什么我要跟大家说假设他投了一个固定收益类的产品呢？实际上是因为 IRR 也好 XIRR 也好，都是更多的用在我们的投资决策中，因为我们的目标当然是选择到风险更低回报更高的一个投资品类嘛。当我们面对千奇百怪的投资产品，它们可能回收的时间也不同，号称的收益率也不同。在这种情况下呢，我们就要用 IRR 或者是 XIRR 的公式把它们全部都通通归成年化收益率这么一个统一的标准，这样我们就可以更好的做出我们的投资决策，又或者呢是去考虑我们资金的机会成本了，就是这笔钱我到底如果借这个东西来做另一件事情，它的前提就是我们借的这个钱的成本低于我们接下来要做的那个事情的收益。好啦，我们这节课讲到的2大块工具呢，都已经跟大家介绍完了。关于投资收益率计算，咱们就先讲到这儿。简单的回顾一下呢，一共会有3点。第一组公式呢，我们是用已知求未知，我们在这5个要素中任意知道4个，就可以求出另外的第5个了。我们这5个要素就是现值、中值、每一期付款额、利率以及对应的期数。第2点呢，在计算各种收益率的时候，我们会经常用到 IRR 和 XIRR， 帮助我们做一些投资比较，或者是借款这样的比较。第3点，细心的小伙伴可能会发现，我们在第1组公式和第2组公式中都会提到收益率。第1组公式中的收益率呢是 rate， 第2组是 IRR 和 XIRR， 其实它们之间也是有关系的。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屏幕上方这张表格，这样一对比是不是就清楚了很多呢？也欢迎大家来下载我们的学习手册，里面也有详细的介绍。当然也不用担心啦，未来我们的答疑课中，如果你有问题也可以向我们提问，我们会在 QQ 群的答疑中为大家解释。好了，那我们今天的课程呢就到这里了。下节课呢我们会花点时间来讲信用卡，小伙伴们还是不要忘记下载我们的学习手册哦。每节课呢我们都会有作业，大家在练习中就会更好的理解我们课堂中所提到的内容啦。下节课再见，拜拜，拜拜。